下来请收看生命法语。修好护法，就是为了帮助众生。但作为佛陀的心主，不当总是目睭开开，关门自修。作为一名菩萨，咱爱随时觉察关心众生的苦难和需要，爱为一切众生的安乐来努力，而不是只为个人的利益来耗费时间。学习佛陀的生命，就是要不断努力，但是菩萨生命才会当不断精进。只要还有任何生命正在遭受痛苦，咱就要持续努力，奉献身心，帮助一切生命离苦得乐，如此才是一名菩萨勇士。咱学佛，就是爱会晓善巧方便，学习甲无共背景、各类根基的众生来交流，循循善诱，就如同观世音菩萨的随类化现，应以何心得道者，即现何心离为说法。
众生就是觉悟，觉悟一切众生与我平等。觉悟就是空性平等的意思。修学观音法门，就是爱学习观世音菩萨的慈悲为动机，善巧为方便，无所求为根本，走入众生的世界，以种种无同的形象帮助众生，引导众生同登彼岸，离苦得乐。了解自己以一切生命该有离苦得乐的基本欲求，并且亲信亲知一切生命该具有圆明的佛性。众生就是基于如此的理念，因此称为大觉悟。这边咱只是升起一份救度众生的愿心，而也未付诸实行，但其福德也已经已梵天顶座啊。Thank you.
生命目的是什么？就是要离开痛苦，得到快乐。因为生命的本质是苦，所以为了会当离苦得乐，唯有依循佛陀的教法，开发咱内在的觉性、佛性，才会当真正解决生命的问题。佛典中讲，当一个人只是单单思维众生的苦，不忍众生的苦，甚至只是升起要救拔众生离苦得乐的心念，一个人的福德将远远超过欲界天天人的所有福德。十天菩萨曾经讲过，只要虚空存在，众生存在，我将常住世间，一直到世间空尽；只要众生的痛苦存在，我将永远不离开苦难众生。所以，咱要有爱洒众生的广大胸怀，更加爱心系净土。让我们的心跟佛陀合为一体，让心充满力量，用以帮助众生离苦得乐。咱活着的目的，并不是为了金钱、感情或者是事业，而是为了奉献、服务、利济友情。
咱生命的意义是为了要帮助一切众生离苦得乐，最终并引导因成就佛果。真心希望离苦得乐的人，袂当做出违背道德甲良善的行为，更袂当伤害一切众生。因为善恶的取舍，以道德良知的持守，这是咱生命的主宰。一个捌谨言慎行的人，才有可能拥抱幸福美满的人生。轮回就参存战场，离菩萨就是永命的证书。咱所欲取得的胜利，那是欲战胜自己的烦恼利益。菩萨的真正目标是要将一切众生对轮回的痛苦之中解脱出来，锻炼一切众生离苦得乐，这是菩萨的应邀。
咱生活在这个世界上，就是为了学习，学习和他人因为我而得到快乐，以及离开痛苦，这才是咱存活的意义。了脱生死，成就佛道，才是咱学佛的目标。活在网络先进的时代，人人追求视觉上的冲击，不少人会分享与宠物互动的影片。这天我也登上了网络，即将表演的是一场喂食秀，而我即将成为饲料，被一只巨蟒把玩。眼前的巨大利齿是我最后的记忆。透过大师傅的接引，我来到了天堂，这里有许许多多不同遭遇的同伴，因为这里的慈祥安和，大家都过得很开心，而且这里的一切似乎都是真的，是真正属于我们的天堂哦。你以为是糖果、咖啡或奶茶可以提神，其实这些都是毒品。新兴毒品以可爱包装混入多重毒品，让你降低戒心，小心这些。哎嗨哎嗨，好奇一试，青春一试，防毒反毒不碰毒。台湾佛教僧伽终身教育学会举办僧侣善巧助人系列线上课程，报名对象现佛教僧众，每堂限50名，费用由学会供养。报名日期即日起至每堂课前1周额满为止。报名方式：网络报名 ：www.absle.org/trainin。课程内容详见官网，洽询电话02-2747-8687，02-2747-8687。台湾佛教僧伽终身教育学会。佛陀童年时，就是大家所熟悉、聪慧又善解人意的悉达多太子。一天，悉达多太子在花园中散步，此时刚好有一群野雁飞过空中，一位童子提婆达多看见之后，马上拿出弓箭射猎他们，
其中一只野雁不幸被射中，坠落在悉达多太子的身边，痛苦地在地面上一面拍打翅膀，一面挣扎。好可怜的野雁，不知是被谁射中的，如果不赶快帮他疗伤，一定会很快死掉。太子看到受伤的野雁，于心不忍，便小心翼翼准备带回宫中安置疗伤。你捡到的野雁是我射中的，赶快还我，不要据为己有。假如那只雁已经死了，我就不会据为己有了。但是那只雁并没有死，所以我不能随便把它交给你。提婆达多听见回复，感到相当生气。不管这只野雁是死是活，它都是属于我的。太子镇定地回复：一切众生都应当以慈悲仁爱之心来保护他们，更何况是这只无辜的野雁？它本来自由自在地翱翔在天空，你却为了要满足自己的乐趣而射杀他，让他饱受惊吓与皮肉之苦，我怎么能随便再让他去送死呢？听了太子一席话后，愤愤不平的提婆达多便一状告上了释迦族长老，要长辈们为此评评理。这时有位进居天宫的长老对两人说：谁愿意静心养育这只雁，发自内心地爱护他，照顾他，才有资格拥有他。而残忍伤害他的人必须自愿放弃。太子帮野雁拔去了身上的剑，细心地涂药包扎，野雁不久便恢复了健康。太子也欢喜地让野雁回到自在的天空。学佛多一点，让孩子饲养小动物，有时是培养孩子爱心的最好方法，因为孩子可以从饲养小动物的身上学到动物的忠诚与互相依赖的情感，还可以因此懂得照顾和体贴别人，让自己的生活更有意义与成就感。在佛教里，佛并不是神，而是觉悟了的人。释迦牟尼佛本来就是人，提婆达多则是释迦牟尼佛的堂弟，一般都将他形容成大恶不赦的罪人。他们出生的年代约在中国的春秋战国时代，恶人的争执来自于前世悉达多做猴王时曾经误杀过同为猴王的提婆达多。